进入这座山水镇禁地黑木林，也许再也不会打你的身影。这叫浅浅，永远不要来找我。穿过这林子就是上水镇了。你弟弟之前就住在这里。嘉豪什么时候失踪的？嘉豪跟之前到处打听水猴子，凡是多嘴的都被水猴子报复了。挨打的有错吗？反击！姑娘，你还是快走吧。 竟敢擅闯黑木林，必须献祭给水侯爷！我在这立下生死状，要亲手抓到水猴子。兄弟警告，也想处分。把水猴子停到这儿来。 Woo!